大家好，欢迎来到慢说寰宇，我是老茶。今天要带大家探索一位横跨千年的传奇，她不只是守护海上航行的女神，更是无数台湾人心中最温暖、最坚定的力量。她就是妈祖，还有她忠心耿耿的两位神将千里眼与顺风耳。准备好了吗？让我们一起穿越时空，走进妈祖的世界。如果您喜欢这支影片的话，也欢迎点赞、订阅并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有任何想法或故事补充，记得在留言区讨论哦。妈祖信仰起源于中国东南沿海地区，是一种以海神为核心的宗教文化。妈祖也被尊称为天上圣母、天后、天后娘娘、天妃、天妃娘娘或湄洲娘妈等。这种信仰的主角据说源自历史上真实存在的人物林默娘，后来经过世代流传与神话化，逐渐塑造出神圣的形象。随着信仰的发展，妈祖信仰融合了其他民间信仰元素，如千里眼与顺风耳的故事，同时也吸收了儒家伦理、佛教慈悲与道教神灵崇拜的思想。这种多元融合，使得妈祖信仰不仅在地方民间文化中扎根，还逐步在众多海神信仰中脱颖而出，成为闽台地区乃至整个东亚海洋文化的重要象征。自北宋时期起，林默娘逐渐被神格化，当地人以妈祖这个对女性祖先的尊称来称呼她，并纷纷为她建庙供奉。随后，宋高宗更正式册封她为灵惠夫人，使妈祖成为朝廷正式承认的神祇之一。随着信仰的传播，妈祖信仰从福建迅速扩展至浙江、广东、台湾、琉球群岛、日本以及东南亚地区，成为影响广泛的海神信仰体系。近年来，妈祖信仰在东亚海洋史研究中扮演着关键角色。相关研究指出，在西方国家展开航海地理大发现之前，东亚早已发展出繁荣的朝贡贸易体系、琉球群岛为中心的海上网络，以及活跃的跨国移民活动。妈祖信仰圈作为这些活动的文化象征之一，成为东亚海洋经济与社会结构形成的重要历史见证。随着妈祖信仰的广泛流传，各地逐渐出现了与不同宗教信仰融合的现象。在东南亚地区，许多信徒会将妈祖与观音菩萨一同供奉，展现出信仰上的多元融合特性。此外，妈祖的两位陪侍神千里眼和顺风耳，又称万里耳，其形象塑造明显受到了佛教天眼通与天耳通概念的影响。许多佛教徒更认为妈祖是观音菩萨的化身，甚至直接将妈祖视为一位佛教女神，体现了宗教信仰间的相互渗透与整合。作为古代汉族民间信仰的重要神祇，妈祖为何能在海内外广受认可、赞扬与崇敬？其中一个关键原因在于，她身上展现了汉民族传统美德与高尚精神。身为一位出身渔村的女子，妈祖以善良正直、见义勇为、扶贫济困、救助危难为己任，不仅造福乡里，也护卫来往中外商船的航行安全。这些行为积累了无数善功，深深打动了各地百姓的心。由于她不断以实际行动改善人民生活，守护海上安危，因此在世世代代的人们心中，妈祖不仅是信仰的寄托，也是仁爱与正义的象征，成为广受尊敬与膜拜的重要神灵。妈祖是台湾民间信仰中最受尊崇的神祇之一，全台各地有数量庞大的妈祖庙，其中不少更被列为重要的文物古迹。最晚在明郑时期，来自中国大陆东南沿海的移民便已将妈祖信仰带入台湾，并广泛地建立起祭祀空间。妈祖信仰在台湾普及程度极高，例如仅台南地区就拥有多达116座妈祖庙。根据统计，至1950年代，台湾境内奉祀天上圣母的庙宇总数已超过900座。这些妈祖庙名称多样，包括天妃宫、天后宫、妈祖庙、天后寺、天后祠、圣母坛、文元堂、朝天宫、镇澜宫、安澜厅、双祠亭、中兴宫错等。此外，不同地区的妈祖因来源不同而有各自的称呼，如来自兴化郡的称为兴化妈，泉州来的称温灵妈祖，龙溪来的叫清溪妈，同安地区的则称为银童妈等。随着时代演变，台湾各地的妈祖庙自清代以来数量不断增加，经历多次修建与扩大后，规模日益宏伟。许多妈祖庙中供奉有镇殿妈、二妈、富二妈、富三妈、四妈以及三焦妈、斑鸠妈、温灵妈、银童妈、湄洲妈等分灵，
出镇电妈通常留守庙内外，其他妈祖像则多用于诞辰时出巡绕境，展现地方信仰的生动活力。目前澎湖马公镇的提标馆被认为是台湾现存历史最悠久的妈祖庙之一。虽然创建年代未有明确记载，但根据日本学者的研究推测，该庙创建于元朝大德年间，且当时在庙前设有热闹的集市妈祖公事，显示出妈祖信仰在当地社会生活中扮演的重要角色。根据民间流传的传说，天上圣母妈祖本名林默娘，诞生于福建兴化府莆田县梅州屿，一个注定不凡的生命自此揭开序幕。林家原籍河南，世代高官显赫，荣耀与荣光交织。然而，在血雨腥风的乱世中，曾祖父宝吉毅然弃官，携家遁隐海上的梅州屿，寻求一方清静之地。祖父林福亦曾任福建总督，政绩卓著，最终也选择功成身退，归隐乡里。林默娘的父亲林苑为人敦厚朴实，曾任督巡检；母亲王氏则以虔诚向佛著称，两人一生乐善好施。可惜长子弘毅体弱多病，夫妻俩日日焚香祈求，盼得神明赐子。终于在显德6年一个盛夏的夜晚，王氏梦见观音菩萨亲授药丸，醒来后竟有了身孕。建隆元年3月23日傍晚，一道璀璨红光自西北天际射入林家，异香满室，王氏平安诞下一女。奇异的是，这孩子出生后1个月竟未曾啼哭一声，因此得名默娘。林默娘自小便展现过人天赋，聪慧灵敏，性情沉静，热爱凝望自然，静思万物之理。8岁入私塾，过目不忘，连艰深的义理也能熟稔于心。13岁那年，一位名叫玄通的老道士路经林家，见他气质异常，断言此女非凡，遂将玄微秘法倾囊相授。从此林默娘能以道术救人，名声渐渐传遍四方。传说在他16岁时，一天庭院古井旁异象突现，神人自井底冉冉升起，众人惊呼四散，唯独林默娘沉着迎上。神人微笑，手捧铜符交与他，随即化光而去。林默娘将此视为天命，从此潜心修炼，领悟符中奥秘，习得驱邪除灾、拯救苍生的非凡道术。天命之路至此正式展开。林默娘天性仁慈，见义勇为，经常主动拯救身陷危难的人们。传说中有一次，他目睹一位年轻貌美的姑娘被人抬着轿子，泪眼婆娑地送去成为祭品。原来某山村遭2位凶恶大妖盘踞，年年索要美女祭献，村民苦不堪言。眼见此景，林默娘毫不犹豫，毅然自愿代替姑娘前往赴祭。到了山中，2大妖见林默娘美丽出众，喜形于色。然而眼前这位少女却毫无惧色，庄严地对他们说：弃邪归正，莫再为害。2妖初见少女心善，只当她无足轻重，并不放在心上。林默娘见他们冥顽不灵，便提出一场比试。2妖身材魁梧，力大无穷，自是成妖日久，立刻摆出战斗姿态。但未料仅数个回合，便被林默娘一一化解，招招高妙绝伦。察觉不敌，2妖试图逃逸，却被林默娘快步制止。他手指天空，只见一块巨石如山般从天而降，悬停在2妖头顶。眼见无路可逃，2妖跪地求饶，誓言改过自新，永生追随林默娘，替天行道。这2位妖怪正是后来随侍在妈祖身旁的千里眼与顺风耳。传说中，他们原是商朝纣王麾下将军，高明与高觉兄弟。高明目能千里，洞悉敌情；高觉耳能顺风，察知远方动静。在殷周交战时，他们助纣为虐，令周军屡屡失利。周相姜子牙察觉异常，祭出照魔镜，发现2妖作祟，遂下令大鸣金鼓以扰乱顺风耳，大旗遮掩千里眼，并撒狗血驱邪。果然奏效，最终姜子牙施展法术击败2兄弟，使其魂飞桃花山，化为锁魂厉鬼，直到被林默娘收服，转而为善，成为护佑世人的神将。默娘18岁时，发生了一场改变她命运的悲剧。传说在那年秋天，她的父亲和哥哥驾船北上，却遇上海上突如其来的狂风巨浪，浪涛拍击船身，船只受损，情势危急。默娘心头一震，悲伤地哭出：父亲得救了，但哥哥恐怕难以幸存。不久之后，噩耗传来，正如他所言，
哥哥落海失踪后，默娘强忍悲痛，陪着母亲亲自驾船出海搜寻。就在波涛汹涌的海面上，他们发现一群水族聚集，场面诡异而壮观，让随行的人们无不心生惶恐。但默娘却笃定地说，那是水族受水神之命，特地前来引导他。随着默娘的凝视，海水奇迹般的逐渐澄清，哥哥的尸身也随之浮现海面，终得以迎回。从此以后，每逢妈祖的诞辰之夜，总有成群结队的鱼群围绕湄洲岛，直到黎明才悄然散去。当地渔民深怀感恩，便将这一天定为休船之日，既是悼念，也是向妈祖表达最深的敬意。由于林默娘自小生长在四面环海的湄洲屿，亲眼目睹渔民在风高浪急之时频频遇险，葬身海底的悲剧屡见不鲜。她深刻理解海上生存的艰辛与无助，因此经常主动施展道术，在狂风暴雨中拯救遇难者。她的善行在岛上广为流传，成为渔民心中最坚定的希望。随着声名远播，福建沿海一带的渔民也在危急时刻虔诚祈求林默娘护佑，相信她能在茫茫海域中感知哪里发生海难，并及时伸出援手。传说中，林默娘之所以能精确掌握辽阔海域的情况，正是因为她有2位得力助手，千里眼与顺风耳，分别擅长观察远方与捕捉细微声音，使那些作乱兴风之妖无法得逞，守护着无数出海人的安危。太宗雍熙4年9月9日，林默娘年仅28岁。重阳节前夕，她对家人轻声说道：“我心境成名，不愿再留恋凡尘。明日重阳佳节，我想登高远眺，也顺道向你们告别。”家人们以为她只是例行踏青，并未察觉这将是一次超越人世的告别。翌日清晨，林默娘焚香诵经，向姊妹们一一道别后，独自走向眉峰的最高处。那时，峰顶云层翻涌密布，只见它化作一道耀眼白光，冲天而起，乘风远去，自此升华成仙。此后，他屡次显灵，护国佑民，拯救海上遇险者，成为当地人心中最温暖坚定的信仰。为了感念他的庇护，乡民们在眉峰建起祠庙，虔诚奉祀。相传祖庙后的摩崖石刻升天古迹，即为当年妈祖升天之地。林默娘神话后，许多渔民在海难中曾目睹身穿红衣朱衫的女神飞驰于海面，前来相救。人们口耳相传，深信这便是妈祖显灵施援。关于妈祖升天成神、显圣护民的传说不胜枚举，历代帝王亦多有褒封表彰。其中，清康熙23年，圣祖封其为护国庇民妙龄昭应仁慈天后；道光19年，再加封为护国庇民妙龄昭应弘仁普济天上圣母，彰显其神格地位之崇高。在台湾谈到妈祖信仰，白沙屯妈祖绕境无疑是最具代表性的文化盛事之一。这场由苗栗白沙屯拱天宫主办的年度活动，不仅是地方的重要盛事，更以其独特的形式在全台湾众多绕境活动中脱颖而出。白沙屯妈祖绕境的最大特色是路线完全随神意而定。每年农历3月，拱天宫粉红色神教领着数十万名信徒，从苗栗白沙屯出发，徒步前往云林北港朝天宫，来回近300公里，历时9天8夜。与一般规划周密的绕境不同，白沙屯绕境全程无既定路线，一切随住神教的动态。有时神教会突然转进峡巷，拜访民宅，有时又绕远路，庞福妈祖亲自巡视信众。这份不可预测的神意，更加强化了信徒们对妈祖旨意的深刻信赖。然而，白沙屯绕境的意义早已超越宗教仪式，它成为一场充满人情与温暖的心灵之旅。沿途有无数志工提供免费食物、饮水与临时医疗服务，体现出台湾社会互助的精神。许多信徒视绕境为还愿或祈愿的机会，有人为家人健康，有人为事业顺利，不辞辛苦跟随神教长途跋涉，更有虔诚者赤脚走完全程，以示感恩之心。这股坚定信仰令人动容。即使在科技发达、资讯流通迅速的今日，白沙屯妈祖绕境依然吸引着新世代与国际友人踊跃参与，成为台湾最具代表性的宗教文化活动之一。对无数参与者而言，这不仅是一场体能上的挑战，更是一场心灵上的净化。每一次走完绕境，心中便多了一份踏实感，庞福从妈祖那里再次汲取了继续前行的勇气。千年以来，妈祖信仰自湄洲岛不断向外扩展，影响力遍及整个东亚海域。
北至日本、韩国、琉球，南达越南、泰国与印尼。无论是在航海贸易兴盛的时代，或是现代社会的各个角落，妈祖早已超越单纯的海神角色，成为造福人间苦难、守护平安的天上圣母。对台湾而言，妈祖不只是信仰，更是文化的根基。从1000年前慈悲坚毅的林默娘，到千里眼与顺风耳忠诚守护的传说，再到今日白沙屯绕境中高举着粉红超跑的虔诚行列，妈祖始终以自己的方式，温柔而坚定地守护着我们。下次走过一座妈祖庙，或听见远方传来绕境的锣鼓声，不妨驻足片刻，静心感受那份历经千年、深植台湾文化中的温暖力量。感谢收看《慢说寰宇》，我是老茶，我们下次再见。